She burns the bridges in my head by lighting up a fire. Bury my old thoughts instead, so you. 从今天开始呢，就很多工作都会开始进入最后的编辑阶段。在编辑阶段呢，其实压力才是最大的。除了你前期你拍摄还可以想象成后期大概会剪成怎么样子，那在后期的时候你就只能运用那一些就是素材，你没拍到就没了。然后你必须要透过剪辑的各种手法来规避掉你可能先前没有拍好的任何画面，任何失误的画面。除此之外呢，电脑的压力也是相当的巨大，就是一台 i7， 显卡不知道是哪一个型号的，就是总之是一个蛮强的电脑，它在导出的时候还有导入素材的时候都花费了蛮久的时间，这就造成了这个剪接压力比较大。那么我的电脑呢，我的工作区域就是负责就是照片的编辑。那照片的编辑的话，对于电脑压力其实就没有那么大，我就可以比较快速的，压力也比较小的，就可以把它给完成。那么这个尤其是大的项目，影片就真的是相当的吃力。主要是时间还是比较紧凑的，不过没关系，应该可以在这个期限之间赶出来。那边是蓝天，但是在这一边可以看到都在下雨。这就会造成一个很尴尬的情况，就是我等会要去拍摄，然后可能在那一边没有下雨，那我这边下雨，那我穿着雨衣然后过去，骑着骑着就没有雨了，然后就要把雨衣脱掉，就会很麻烦，就是我非常的讨厌这种情况。我之前说了，就是在下雨天我没办法出去拍摄，没办法出去拍摄 vlog， 没办法出去拍摄照片或者是影片，但是我现在已经拥有了一个防尘防滴的相机了，那我出去当然没问题，所以我就希望它要么就下雨就下下来，要么就是不要下雨，那现在介于两者之间，让我非常的头痛。穿雨衣还是相当的麻烦，真的非常讨厌这种天气。然后刚刚的照片已经上传完毕，然后影片也几乎接近完成的状态。那我的 vlog 呢拖了很久，不过应该快了，应该快要可以上了。然后一样是每天持续的在拍摄，其实我很常是这个样子的，就是在做一个项目、一个新的计划的时候呢，才会开始去学习一些新的特效。那没用到的话，就根本就不会去动那些特效。所以现在刚刚又在复习了一下，只能说复习，因为之前也用过类似的特效，刚刚就复习了一下，就是一些转场的特效啊，然后用在这个比较大的一个项目上面。就是我现在拍摄 vlog 呢，已经比较少使用广角，因为广角的话，比较难去控制它的那个焦段，因为毕竟它还是给 APS-C 所使用的。如果用在全画幅的话，很容易会出现暗角，然后你必须要拧到14毫米以后才可以做使用。就是我觉得使用上面没有这么快速方便，所以目前还是绝大多数使用这个24105。F4 的，然后带有防守震，但是就是这样子整套下来就会相对来说比较重一点，就还蛮重的，就只能再多练练手臂了，不然这个设备确实是举不动。
在这两个礼拜呢，就是接了蛮多的摄影工作，然后每天就是这样子奔波忙碌去拍，然后回来剪，然后回来修图，回来剪辑影片，每天拍摄这个报的。其实就是这个暑假开始就有点像是毕业之后会有的这个节奏，到目前为止其实有一点点不太适应，感觉在生活的节奏上面比平时在读书的时候其实更加快一些，就是好像一直都没有休息时间，才刚做完第一件事情马上就紧接着做第二件事情，然后在路上其实在路程上面也花了蛮多的时间的，也去了台北，去了高雄，然后在云林这边就是斗六虎尾一直往返两地，就是时间上面花了蛮多的时间在工作上面，就是这个节奏还有一点点不太适应，我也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就是现实就是如此，就是觉得有一点点太忙了，然后可能是我心态还没有调整过来，还没有进到这个工作的状态，所以还有一点点不适应，那么幸好还有一年的时间，我可以慢慢来调整这个心态，然后调整自己的身体状况，然后让自己进入这个工作的状态，然后之后毕业才不会有问题，希望不会有问题。那么我刚刚去拍了拉面店，然后原本是顺路要去去一家餐厅去讨论这个拍摄，但是那老板总是不在，总是没空，所以没办法，那我就只好先回来先编辑一下照片刚刚拍的，然后剪辑一下影片，影片已经就是在催了，所以必须要快一点把它给搞定。那么就是这一个礼拜以来就一直在用这个 USRP 来拍摄所有的东西，包括工作，包括这个生活的记录。那么它只有一张卡，然后我要不断的拍工作，不断的重新读卡，这么其实在资料上面是会有一点点乱的，所以你们也看过了，就是昨天上传的RP 的一个测评，然后也有展现了他工作上面，然后在生活记录上面的一些能力，然后他确实工作上面平面拍摄是没有问题的，所以结论就到这边，我应该会再用回我的 5D2 来拍摄这个工作。这样子有不一样的机器，然后有不一样的卡来进行工作的话，其实在数据管理上面会比较方便一点，然后会比较清楚一点。那么等会晚点再去接女主角一起去吃午餐，不是吃午餐，吃晚餐，已经忙到这个时间有点点错乱了。